Hello，小朋友们好，我是地圈 Nico，又到了主题课的时间喽。那今天的主题课呢，我们要来说说看胎生动物哦。那首先呢，我们会先来看这一本绘本《农场的疯狂事件》。故事开门，农场的疯狂事件。每天早上，当主人还在帮母牛丽莎挤奶时，他已经迫不及待地往农场外面瞧了。他到底在看什么呢？因为有件让丽莎非常热衷的事情，不管什么时候都比不上。那件事情就是下邮差哦。原来呢，丽莎最喜欢的事情呢，就是下这一个邮差哦。丽莎下了邮差之后呢，她就会把它追到农场的院子外。丽莎呢，每天都在找，在找哪里呢是新的藏身地点哦。丽莎最无法忍受的就是邮差没有来到农场的那一些日子，她每天呢都会等邮差到底什么时候来呢？农场的主人呢，也再也受不了丽莎的怪癖了。他已经好久好久没有收到一件完美的包裹了，因为呢，他收到的所有的包裹，他的东西呢都会破掉。农场的主人说呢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而可怜的邮差呢，他每天晚上都会做噩梦。他梦到他去超市买东西的时候呢，那一个收银员竟然是一只牛诶。他还梦到呢，他在坐巴士的时候，有很多很多只牛在盯着他看呢，实在是太可怕了。今天早上，邮差终于想到了一个办法。邮差说：如果呢，我也送一个包裹给母牛，这样它或许就会喜欢我了。看邮差呢，他就正在包礼物，他要送一个包裹给母牛哦。丽莎呢，她就像平常一样躲起来，静静的等着那一个邮差。小朋友们有没有找到丽莎躲在哪里呢？哇，就躲在上面那边，有没有看到她的尾巴和她的牛角？接着呢，丽莎还就冲了出来，像往常一样。她就像往常一样呢，追着那一个邮差跑。农场的主人说：“够了，丽莎，你给我站着！”农场的主人呢，也追了出去，忍不住的大吼说：“这次是最后一次了！”邮差呢，也跟着大吼说：“够了，够了，这一个包裹是给你的，你这一只笨牛！”听到这句话了之后呢，丽莎她赶快刹住她的脚步。一个包裹，我从来都没有收过包裹呢。包裹里面会是什么呢？那一个包裹呢，跳过丽莎的身边，一直跳，一直跳。天哪！主人大惊的叫道：“可惜呢，太迟了。”那一个包裹一动不动的躺在那里，包裹被主人的车子给压过去，都变平了。丽莎和邮差呢，都目瞪口呆的站在路旁。Oh my god！全都压扁了。丽莎震惊的向后退，扑通了一声，坐在草地上。当丽莎用她颤抖的膝盖站起来时，邮差的脚踏车看起来也有一些不对劲呢。邮差说：“完了完了，没有了脚踏车，我要怎么送信呢？”从此之后呢，再也没有追邮差的疯狂事件了。但是每天早上，当主人还在帮母牛丽莎挤奶时，他已经迫不及待的要往农场外面去了。因为呢，全村的人都在等他呢。你们猜猜看是什么事情呢？丽莎她到底要去哪里呢？原来呀，丽莎她要去送邮件啦。因为呢，那一个邮差的脚踏车坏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现在呢就变成丽莎要去送邮件喽。那故事呢到这里就结束喽，故事关门。那今天呢我们要说什么呢？今天呢我们要来说说看什么是胎生动物。但是在那之前呢，我们要先来知道什么是胎生。OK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小朋友们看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一个人，对不对？你们有没有发现他的肚子？他的肚子里面有什么？有 baby，对不对？
胎生呢，就是指呢那一个 baby 呢在肚子里面慢慢的长大，长大了之后呢才把它生出来。昨天我们学的是卵生动物，对不对？卵生的动物呢是先把那一个蛋先生出来，然后呢那一个 baby 呢会在蛋里面慢慢的长大，之后它才会破蛋，对不对？那这一个呢胎生呢它就跟那一个卵生不一样哦。胎生呢就可以说是呢把那一个蛋呢先放在我们的肚子。那一个蛋里面的 baby 呢，它会在我们肚子里面慢慢的长大，长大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生出来，这一个呢就叫胎生。哦，跟这一个鸡一样嘛？不一样哦，这一个鸡呢，它是卵生动物，它是呢先把蛋生出来，然后呢那个蛋里面的小鸡呢会在蛋里面慢慢的长大，长大了之后呢，它才会破壳，对不对？那今天我们看的胎生呢，跟昨天我们看的卵生是不一样的哦。我们看这里呢有好多个人，对不对？其实呢，这些人呢都是同一个人，只是呢我们要注意看他的肚子。我们看他肚子里面的 baby 呢，是不是一天一天的慢慢长大？我们看第二个圈起来的，是不是比第一个的更大呢？那第三个的这一个呢，他的手也已经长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哦，第四个的这个它长得更大了。哦，还有这一个，你看这些 baby 呢会在肚子里面呢慢慢的长大。等 baby 它长大了之后呢，它发育完整了之后呢，那一个妈咪呢就会把它生出来。这一个呢就叫做胎生，和我们人一样，我们人呢就是属于胎生，就是呢那一个 baby 会在我们的肚子里面慢慢的长大。长大了之后呢，我们就会不把它生出来，这一个呢就叫做胎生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看看有哪些动物是胎生的呢？哦，首先呢就有这一个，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猫咪，猫咪它是胎生动物哦。那这一个呢？对了，是小狗。这一个呢？对了，是海豚。这一个呢？对，这一个是黑猩猩，还有猴子，它也是胎生的哦。这一个呢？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狮子。这一个呢？对了，这是兔子，很棒。那这一个呢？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一个是牛。这一个呢？绵羊。那这一个呢？这是大熊猫，对不对？那这一个呢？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老鼠。老鼠和仓鼠呢，它们都是胎生动物哦。那这一个呢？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很凶猛的老虎，对不对？那这一个呢？你们还记不记得？对了，这一个叫做穿山甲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已经知道了一些胎生动物的动物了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可是呢，我们还不知道它们会生多少个 baby 耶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来看看胎生动物它们幼儿的数量，就是它们生 baby 的数量。OK，老师呢也是一样会在这里画上一条线。那在左边呢，就是幼儿比较少的动物，就是呢它生的 baby 比较少的动物。那在右边呢，就是幼儿比较多的动物，就是它生的 baby 比较多的动物哦。那首先我们来看看生的 baby 比较少的呢，就有熊猫。熊猫呢，通常呢都会只生一个熊猫 baby，它很少会生两个哦。因为呢，它就算它生两个呢，它也只会选择一个 baby 来照顾，它会选择照顾比较强壮的 baby，那比较弱的 baby 呢，它就不会去照顾它哦。那还有呢，就是海豚。海豚通常呢，一胎也只会生一个哦，就是呢，它一次只会生一个海豚宝宝哦。还有呢，就是这一个穿山甲，穿山甲呢也是一次只会生一个穿山甲宝宝哦。那还有呢，就是袋鼠，袋鼠呢也是一次只会生一只袋鼠。我们来看幼儿比较多的动物，就是呢它生的 baby 比较多的动物有什么？第一个呢就是这个老鼠，或者呢我们家里的仓鼠，它生的 baby 呢都会比较多。那还有呢，就是猫咪，猫咪生的 baby 呢也会比较多。我们看这一只猫有几只 baby，有6只小猫 baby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看下一个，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兔子。我们看它生了好多小兔子哦。所以呢，这些动物呢都是生的 baby 比较多的，它的幼儿比较多。哦，那小朋友们知不知道胎生动物呢？其实呢，它们都是哺乳动物。什么是哺乳动物？OK，哺乳的意思呢，就是呢，它们一生出来呢就会喝奶，好像我们 baby 这样，我们 baby 生了出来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吃饭嘛。
我们还不会吃饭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生出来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先喝奶。所以呢，这些哺乳动物呢，就跟我们人一样，一生出来呢是先喝奶的。那有什么呢？我们来看看，就有这一个羊，一生出来呢就会喝奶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就是小狗，你们有没有看到那些小狗呢？它正在喝小狗妈咪的奶。哦，还有这一个老鼠，这个应该是仓鼠。那些仓鼠 baby 呢，在喝仓鼠妈咪的奶。还有呢，就是熊猫。刚才我们有说对不对？熊猫呢，它只会照顾比较强壮的 baby。那比较不强壮的 baby 由谁来照顾呢？那比较不强壮的 baby 呢，就会有那一些熊猫饲养员来照顾。你看，这4个熊猫呢，它们正在喝奶，对不对？它们是用奶瓶喝的。那熊猫妈咪它照顾的那一个熊猫呢，它就会喝妈咪的哺乳哦。那还有呢，就是老虎哦，这些动物呢，它们都是哺乳动物，都是喝奶的。有很多很多的胎生动物呢，它都是哺乳动物哦，都是一生出来呢就要喝奶的哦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看看动物要怎么保护它们自己的孩子呢？我们要来看看哦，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青蛙，对不对？小朋友们还记得吗？青蛙是卵生动物还是胎生动物？对了，青蛙是卵生动物，它是产卵的，对不对？那青蛙呢，它产下的卵呢，就会有一些粘液来包裹着它的孩子。那小鸡呢，它呢就会选择孵蛋，就是呢，它会坐在那一个蛋上面，用它的身体的温度呢，去把那一个蛋弄温，就是呢去孵蛋，孵化那一个蛋。那这是什么？对了，这是呢我们看到的哺乳动物，对不对？哺乳动物呢，它就会用它的乳汁去喂它的幼儿，就是呢让它的 baby 喝奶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一个呢是蚱蜢，蚱蜢呢它会把它的卵呢藏在泥土里面，它就是呢会在泥土那里呢生 baby。那这一个呢就是什么？对了，就是袋鼠。袋鼠呢，它会把它的 baby 呢藏在它的幼儿袋里面。我们有没有看到它的肚子那边有一个袋子，对不对？那一个呢叫做幼儿袋。袋鼠呢会把它的 baby 藏在幼儿袋里面来照顾它的 baby。那还有少数的鱼呢，它们会把它们的鱼卵呢放到它们的嘴巴，就是呢会把那个卵藏在它们的嘴巴，不让别的鱼呢把它们吃掉哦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复习看看卵生动物和胎生动物哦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看胎生动物呢是在老师的右边，那卵生动物呢是在老师的左边。那卵生动物是什么？小朋友们还记得吗？对了，卵生动物呢就是生蛋的，就是产卵的。那胎生动物呢？对了，胎生动物呢就是直接把那一个小动物给生出来，那一个小动物会在肚子里面长大，然后呢直接把它生出来。那我们先来看看卵生动物有什么哦。哦，第一个是什么？是蝴蝶。这一个呢？对了，是鸭子。这一个呢？母鸡。这一个呢？青蛙。还有鳄鱼。还有蛇，这一些呢都是卵生动物，它们都是会产卵生蛋的哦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看胎生动物有哪一些呢？小朋友们还记不记得？对了，胎生动物呢有马，还有牛，还有老虎，还有羊，还有呢就是这一个海豚，那还有呢就是袋鼠，那这一些呢就是胎生动物哦。那现在呢，要请小朋友们拿出你们的游戏课本，记得要拿出2A 的哦。那请小朋友们打开第11页，小朋友们一样要写上日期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先画2条线。那这一个功课呢是星期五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写上 Friday。Friday 是几号？是9月3号，2021年。这一个要做什么？哦，你们有没有看到下面呢有6个动物，然后呢每一个动物呢它都有2个格子。一个是绿色的，一个是粉色的。OK，我们来看看哦。我们先来看这个绿色的格子，这个绿色的格子呢，它写着卵生动物，就是呢生蛋产卵的动物。那粉色的格子写什么呢？粉色的格子呢，它写着胎生动物，就是呢把 baby 生出来的动物。所以呢，要小朋友们在正确的格子里面打勾哦。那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的牛，请问牛是卵生动物还是胎生动物呢？牛是有生蛋的，还是直接把它的 baby 生出来的？对了，牛呢它是胎生动物。那我们来看第二个的鸡，
请问鸡是卵生动物还是胎生动物？对了，鸡呢是卵生动物，鸡呢是生蛋的。那老师呢只做2题哦，那下面的4题呢要小朋友们自己做哦。那小朋友们做了之后呢，记得请爸爸妈妈拍照发到 Class Dojo 发给老师看哦。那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哦，拜拜。